台中市外送平台服务产业工会第2杯正式成立。工会表示，讲除了保障外送员的权益以外，和平台合作店家嘛是因为保护对象，希望做伙来推测专法，让外送产业建设一个会当永远经营的产业。台中市外送平台服务产业工会第2杯正式成立，目的除了要保障外送员的权益以外，甲外送平台有合作的餐厅，嘛是工会要保障的对象。对店家来说，抽成过高是一个问题，而且更大的问题是店家被强迫加入到店自取，等于说平台跟自己的店在抢生意。工会讲，参与平台的店头被迫加入一寡优惠活动，安尼人客会互平台优惠吸走，减少直接去店头消费的行为，造成平台甲合作的店头抢生意。工会表示，希望结合大家的力量，做阵找平台协商，互外送产业正做是一个会使长久经营的产业。全职的有机会做到退休，兼职的越做越安全，越做越有保障。店家不要被再剥削这么多。人的话，我们当然希望建立一个可长可久的机制，而不是说像现在都是杀鸡取卵。那杀鸡取卵，那你也许一开始好，那越来越差，越来越差，要无限制的往下降。工会讲，初期的目标是要推动台中的外送处理条例。工会规划草案了后，会找在地的议员、立法委员合作。长期的目标是希望参考客停车制定外送产业专法，保障参与外送产业的人。记者郭碧君、郑派文台中报道。